5战后，蓝鸟球迷彻底沸腾。从洛杉矶的死寂到多伦多的狂欢，蓝鸟队在洛杉矶以6-1横扫道奇，将世界大赛带回多伦多，只差一场胜利就能夺冠。当施耐德第一球就轰全垒打，格雷罗2世紧接着再轰一发，22岁新秀萨维奇狂抓12次3振时，蓝鸟球迷的情绪从震惊到疯狂，再到彻底释放，掀起了一场跨越2国、数万人的集体狂欢。洛杉矶现场，加拿大口音压倒全场。道奇体育场原本是蓝色海洋，但今晚真正的蓝色来自远道而来的蓝鸟球迷。开局被靠背全垒打后，一位来自多伦多的球迷直接从座位上跳起，高喊：“这就是加拿大的球队，就是这么简单。”他的声音盖过了周围道奇球迷的叹息。另一位专程飞来的父亲抱着儿子，激动得满脸通红。我儿子才8岁，他这辈子第一次看世界大赛，就在现场看到这个，太值了。施耐德的父亲更成为全场焦点，他用手机拍下儿子手球开轰的瞬间。镜头里他连喊3声我的天，不可能。视频瞬间刷爆加拿大社交媒体。赛后他接受采访时眼眶泛红，我当时在回短信，一抬头就看见球飞出去，我整个人傻住了。这里那么安静，只有我们加拿大人在尖叫。当萨维奇3振大鼓响平时，现场蓝鸟球迷集体起立鼓掌，一位女士激动地对旁边的道奇球迷说：“7亿美元，我们一个年薪5.7万的小孩就做到这样。”道奇球迷沉默离场，而蓝鸟球迷却唱起了加拿大，歌声在夜空中回荡。多伦多街头，城市陷入蓝色狂热。与此同时，多伦多全市彻底炸锅。罗杰斯中心外虽然是客场转播，但1万多名球迷挤满广场观看大屏幕。施耐德开轰瞬间，全场先是安静 0.5 秒，接着爆发出震耳欲聋的欢呼，啤酒洒了一地。格雷罗全垒打后，一位老球迷直接跪得大喊：“1993年后我等了32年啊！”枫叶广场彻底失控，球迷们互相拥抱，跳上车顶敲打车身，有人点燃蓝色烟火。社交媒体上，一段视频疯传，一群球迷在酒吧看萨维奇3振大鼓后集体高喊：“现在谁是你爸爸？”特雷·萨维奇，一位在现场看转播的母亲，带着3个孩子，她激动地说：“上次蓝鸟这么强，我才3岁，现在轮到我带孩子见证历史了。”另一位20多岁的球迷在接受加拿大广播公司采访时喊道：“我们上赛季垫底，现在要带世界大赛回加拿大。谁说冰球是我们唯一的运动？”从震惊到坚定，球迷信心爆棚。赛后，加拿大社交媒体被只差一场胜利带回家刷屏。一位球迷在社交平台上写道：“我本来只买了第6站的票，现在连机票都订好了，我要亲眼看他们在多伦多封王。”另一位从温哥华连夜开车赶往多伦多的球迷说：“开了12小时，就为了周五在罗杰斯中心喊到失声。”甚至连加拿大总理都在赛后发文：“整座国家今晚都为你们骄傲，让我们在主场结束这一切。”加拿大国旗、棒球推文下球迷留言：“总理，第6站请全国放假吧。”道奇球迷的落寞与蓝鸟球迷的狂欢对比。道奇体育场内，球迷提前退场。著名的道奇热狗摊位前排队人数锐减，一位道奇球迷无奈地说：“这里太安静了，
向图书馆，而镜头转向场边，蓝鸟球迷却在高唱甜蜜的卡罗琳，改词成甜蜜的多伦多蓝鸟。多伦多电台主持人赛后感慨：32年前我们是在美国土地上夺冠的，这次我们要让世界大赛第一次在加拿大国土上结束。周五罗杰斯中心会有5万人一起唱国歌，那会是加拿大体育史上最震撼的一幕。从洛杉矶的死寂到多伦多的狂欢，从施耐德父亲的尖叫到全国球迷的泪水，蓝鸟球迷用最直接的情绪告诉世界，这座冠军已经在回家的路上了。周五，只需再赢一场，整个加拿大都将陷入前所未有的蓝色狂潮。谢谢观看，别忘了订阅，更多精彩内容即将上线。